从一个小港口成为如今的世界金融中心，伦敦基斯券码头无疑是城市更新界的一代传奇。大家好，我是 OneMove Group 房产顾问 Crystal， 今天就由我来带大家看一看伦敦金丝雀码头的王牌项目 South Key Plaza。 SQP 项目是英国最大的开发商伯克利集团旗下的明星项目，从地铁站、轻轨站以及最新开通的伊丽莎白线，只需要步行几分钟即可抵达项目楼盘，从这里半小时就可以抵达伦敦所有知名的地标建筑和大学。接下来我们就一起去看一看这一明星楼盘的售楼处吧。现在我们就在 SQP 的沙盘模型了，可以看到这几栋楼就是 SQP 的楼盘，这一条是通往泰晤士河的 South Dock， 在河的对岸是全球知名的各大投资银行、证券公司以及金融机构的写字楼等等。项目的第一期 Button Tower 已经建成并交付使用了，我们现在正在售的是项目的第二期 Hawkett Gardens。 SQP 的住户可以成为 The Key Club 的独家会员，思想五星级的生活方式和一流的配套设施，包括先进的健身房、20米的游泳池、电影院、商务会客厅以及56层的云端酒吧、大露台，思想伦敦壮丽的天际线。现在我们就到了 SQP 第二期的样板间了，可以看到全屋采用了落地窗的设计，能够从窗外直接欣赏到金丝雀码头无敌的风景，在欣赏美景的同时也保证了室内充足的采光。SQP 内部采取了全屋地暖，还有 Comfort Cooling， 也就是新风循环系统。这一套的面积是86平米，两室两卫。厨房采用了西门子的全套家电，包括微波炉、烤箱、恒温酒柜、灶台，还有洗碗机，方便您拎包入住。每一位看过 SQP 项目的客人都会觉得流连忘返，如果您也想亲自来品鉴一番的话，快来找我们咨询吧。今天的视频内容就是这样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